先生，久别战场重新回归的感觉怎么样？挺好的，所以今天用了新练的时辰。哎，对，绿选手今天拿出了与自己打法并不那么匹配的烟烟罗，真是让人大吃一惊。请问是否有事先准备好呢？也不算提前准备好吧，只是我们教练。啊，对，我们教练明神，他说国产中单必须要会这个时辰，不会的话会有点丢人，所以我就提前练了。这么说 Smiling 也会玩烟烟罗咯？嗯，他玩烟烟罗玩得很好，事实上我觉得他什么都会，刚开始彼岸花玩得不太好，但后面也玩得不错。看来 ZJDX 战队首发与替补之间的关系并不是那么紧张。没什么好紧张的，我们风格不一样，打法不一样，该谁上就谁上。但是就现在的情况而言，还是他比我更适合做首发，不过我之后也会变得更强大，这是肯定的。看来绿选手这是在回应网上对 ZJDX 战队的一些质疑啊。我相信我队友的判断力，如果我有什么想要的，我自己也会去争取。算你有点良心，居然还知道夸我。你可别想多了，我是为了维护我哥的战队而已。酷凶狂怒。